大家好，现在是2023年1月12日礼拜四晚上6点29分。那使用 MoneyChat 的好朋友们，现在我发现一个功能，我是觉得还蛮好用的，因为还不会自动交易倒无所谓，但是讯号有指标出现买讯或者均线纠结压缩都可以看出。比如我们从台指这个1分 K 早上开盘。电子盘跌到这里是什么？这是2天内的低点，14700到14750。那这里就可以设个警讯，到什么价格来叫，这都可以调整。好，那就有音效咯。那涨到，比如说1小时、2小时均线纠结差了2、3点，让它叫，还可以分均线向上、向下的时候叫，均线向下的时候叫。那这里的时候又均线纠结，又让它叫。那均线纠结，如果3条均线纠结的话，到很小，这很小大概是多少呢？到0.1以下吧。OK， 设定1以下，这是0.54嘛，就让它叫，叫了之后就往上动。那如果这个均线分数到达9分呢？你看平均有9分，也让它叫。所以变得说，我们操作的时候，等均线纠结就让它叫，或等是分数大让它叫，就可以用这个音效。那如何写这个语法呢？刚刚就一直在叫嘛，写这个语法呢，我们来网路搜寻。好，网路搜寻什么呢 ？MoneyChat 讯号警示音，警示音的这一个程式快易通，点下去。OK， 这个写得很好，就这个播放音效。假设我们把它写一个穿过的时候就给音效，音效之后，然后再警示，就测试这里这个音效不好，我想让音效有分数，所以就音效如何录制好。再来音效如何录制，就是这一个好，下载这个 BALABOLKA， 然后把你要产生音效的文字打进去，然后用 play 一下去听这个音效。讯号均线纠结1小时、2小时均线纠结小于10点。OK， 到时候我设个5点，然后我把它存起来，档案储存音档。那我不希望这个音档在 MoneyChat 里面它占太大，所以我独立在低潮。低潮的音效权里面有个均效1小时纠结的这个音效。OK， 那我再设个5点的，你看哦，我现在设个5点的，均线纠结小于5点，我发个声音看看。讯号均线纠结1小时、2小时均线纠结小于5点。好，这个档案我要存起来，档案另存新档哦，应该是储存音档。OK， 我储存音档，档名是什么呢？小于5点。当然以后100分也可以让它叫。好，那我就存档，存档存好了。好，存档存好了，我缩小。那我 MoneyChat 的语法怎么写呢？我一样照这一个去修改即可。我把它拉过来。MoneyChat 有 copy 起来以后，我就再设一个 gap 1、gap 2 5点跟负5点。好，然后这个就不介绍了语法问题，反正均线嘛，纠结2条均线相减，如果小于 gap 1小于5点。好，2条均线纠结相减，用绝对值也可以啦。大于 gap 2， 大于负5点，要 end， 那它就会发警示音。好，我存好了，我把它存在什么呢？档案另存新档，我存在这个语法。哦，是不是有了？是，好，好，我就存好之后，我就缩小。好，那我在 MoneyChat 这里10点纠结，我觉得太大了，我要来5点。以后还配量缩多少，让它警示，非常的好。滑鼠右键，我设定指标。我刚刚有 NA Close， 这个就是均线纠结。好，然后我现在就是把它状态先暂停。我想要5点的，你也可以在 NA Close 设定。设定什么呢？设定不管。好，我先重来一次啊。我先新增一个。然后 NA Close 5，确定。哦，它好像没有编译，我再来一次哦。这一个，哦 ，OK， 来编译一下。编译成功，好，现在它应该有了。
我新增一个指标 NA Close 5，增益好了哦，确定。好，我增好了之后呢，我要启动警示音效，我不用测试，音效就选我刚刚录制的那一个5点的，确定开启。好，我播放一次就好了，不用重复播放，每1分钟播放一次。他说有没有每根 K 棒嘛？我1分 K 就每根 K 棒就够了。好，我参数就预设好55，没错，确定。好，我设定好了，那我要把这个 gap 值的移除好了，我不要这个了。好，等一下，它如果这个2个相差5点的时候，这边指标可以写5点，秀出5点，那以后再说，那它就会发警示。以后量多少多大多小也可以发警示。这个就是今天要分享给我的好朋友们，这个很好用。那自己就从这个影片慢慢的摸，慢慢学。不懂的以后再说。Money Chart 至少没有直接下单没关系，把你设定的指标、音效全部警示起来，它是非常好用。比如到什么价格区，比如说我会有写个，比如说14700到14750，这是买点就出讯号，这2天区间买点。14850到14840到14900是区间高点的出讯号。那以后我们就听声音来操作，不见得要一直盯盘，这样对身体会是很好的状态。今天这个发现我觉得很好，7分钟影片分享给好朋友，谢谢。